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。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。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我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唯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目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从是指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令。三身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极尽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反倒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
纵欲风刀缠弹弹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否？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住难惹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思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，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者之心诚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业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寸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门，圆成8万门。刹那灭却三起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。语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直抹得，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
解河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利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晨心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，入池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善痕。恒构净土光始现，心法永嘉大正道哥啊，正道哥，永嘉大师心法双旺性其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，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悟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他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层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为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昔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放纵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放银沙，玻璃荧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已，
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世供养感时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为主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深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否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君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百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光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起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苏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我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亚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
收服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结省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沈一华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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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浅显，我的导读到这里，大家晚安。谢谢伊娃浅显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队，还有各位浅显大德一起诵经回向。谢谢伊娃浅显，读得很棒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拜拜。简经理晚安。很优秀的浅显晚安。晚安。简经理晚安。领任晚安，副领任晚安。坛主晚安，红坛主晚安。浅显们晚安，黄浅显晚安，朱浅显晚安。林爸爸晚安，红领任晚安。雅欣浅显晚安，朱浅显晚安。感恩啊，明天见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浅显们，大家晚安。浅显们，大家晚安。王浅显晚安。